跟你说，我头的事情我控制不了。你稍等一下，你别稍等，赶紧回去。你别跟我这么强调逻辑，我现在只是告诉你，我回答不了你什么时候能走，听懂没有？旅客现在还没下完，我还没有清仓完，我怎么走？好多架飞机在排队，我怎么走？你现在能不能回去？我已经给解释够多了。你讲完没？你回答我，我跟走了，走。请你回到你的座位。我们在拿他的行李。我下去，你要到外面去走。